领先，遥遥领先。银河E5更新了这个 Flyme Auto 1.8版本以后呢，可玩性就更高了啊。在这个车辆控制里啊，它原本就有这个万能旋钮嘛，然后就是这个东西，它现在新增了一个切换驾驶模式啊，以前是只有这6种的，没有这个驾驶模式。我现在选的是驾驶模式，给你们演示一下。比如说现在我用的是节能模式嘛，然后你要是换模式的话，先把这个万能旋钮往下按一下，就把这个驾驶模式菜单激活了，然后转就可以切换。但转到相应模式之后呢，你还要往下按一下确认啊，它才能切换成功啊。如果你只是转到那个模式，没有去按下确认的话，你看我现在没有按确认，过一会儿它这个页面退出以后呢，这个驾驶模式是没有切换的啊，所以咱们再把它切换以后，一定要再按一下确认才可以啊。这个是它的一个2级菜单，相当于你直接默认的转呢，就是调这个媒体音量。那另外这一次 1.8 的版本 OTA 升级出来的一个可玩性比较高的功能，就是声音里面有一个锁车提示音啊。锁车提示音在正常的情况下它就已经有了，只不过这次给你新增了4种音效啊。咱们平时正常就是这个，以前是没有这个2级菜单的，就只有一个锁车提示音。然后下面呢又新增了4个啊，这是官方给到的新的4种锁车音效。除了这个之外，可玩性就在这里了。你还可以通过 U 盘导入自定义的锁车音效啊，想必大家应该在网上也刷到过很多特斯拉车友把它的锁车音效改成那个青蛙叫啊，那个就比较好玩。那现在呢，银河E5也是可以这样了。那咱们添加的方法就在这里啊，在 U 盘的根目录中新增锁车音效的文件夹，然后呢，音频文件一定要是 WAV 格式，不能是这个 MP3 的格式啊。最后呢，再把 U 盘连接到车上，回到这个页面就可以去选择你的自定义音效了。U 盘拔下来的啊，咱们现在就回家搜索一些比较有趣的锁车音效啊。另外，这个 U 盘是可以和你的哨兵模式是共用的啊，这个就不影响。还是网友们神通广大，经过一顿搜索，看搞了一大堆的这个锁车音效了，一共100多个啊。不过咱们只能用20个，所以呢，我就从里面挑了一些我比较喜欢的啊。然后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根目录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把 U 盘直接插上之后呢，在我的电脑里打开之后就能看到你这个 U 盘的信息。然后点进去，第一个页面这个部位呢就是根目录了啊，咱们不用再点到第2个里面去了。就在这个页面呢，创建一个文件夹，锁车音效的文件夹，然后把你想要设置的这些音效呢全放在这个文件夹里就 OK 了。另外注意一下这个文件格式 WAV， 就按照车机上的来设置的。然后每一个文件的大小呢不超过1兆啊，也就是不超过1024 KB 啊，这些都是符合要求的。如果超过了，它车机就检测不出来了。OK， 那咱们现在呢就去车上试一下这个效果啊。U 盘已经插好了，咱们现在来看一下它能不能识别出来。直接来到声音这个菜单，往下滑，找到锁车音效，点进去。咱们前面5个就是原厂默认的，往下滑，已经有了。看，这就是刚才我传进去的20个，都有了。咱们来听一下效果。特意找了个人少的地方，咱们现在试一个第一个。还可以啊，声音还是有点大的。咱们再换一个，遥遥领先。遥遥领先，遥遥领先，遥遥领先。车子的门被锁上了。今天的不开心就只一次吧，明天依旧光芒万丈啊！支付宝到账10万元。晚安，马卡巴卡。晚安，康布里波。呀比，呦呦呦 Low power。你给我的票票！